告别传统 vlog 剪辑，今天学爆火的创意 vlog 开场。熬掉主播半头秀发，浓缩15分钟干货，耐心看完，新手也能轻松上手。教程分为4大板块：音乐剪辑、素材效果制作、字幕特效、音效添加。跟往期不一样，音效部分放在视频最后，点击章节可快速跳转到你想看的内容，依旧是剪映专业版。第一步，音乐剪辑，添加背景音乐，放大轨道，移动时间线到12秒18处，按键盘 Q 键删除前面部分，鼠标右键点击闭合缝隙，音乐回到开始位置，再到22秒17，快捷键 Command B 分割轨道，继续往后到22秒24，再分割一下，到23秒15处，按键盘 W 键把后面部分删掉，然后把后面这段音量拉到最低，选定后面这2段，新建复合片段，到声音效果里找到麦霸，空间大小100，强弱70，选中第1段音乐，选择采节拍2，看一下标记点，如果最后一个显示是46就对了。第二步，素材添加与效果制作，先锁定音乐轨道，这样添加素材的时候，音乐轨道不会有任何的变化。移动时间线到轨道开头，开始添加素材，添加第1段素材，第1段素材结尾对齐第3个标记点，删掉多余部分，然后再添加第2段素材，移动时间线到第7个标记点，按键盘方向键向左移动2帧，删掉多余部分。接下来是一组快切，总共4个素材，每个素材3帧，按键盘方向键向右移动3下，删除多余部分，以此类推。继续添加素材，时间线到第9个标记点，向右移动6帧，删掉后面多余部分，向后继续添加3个同一场景下的不同角度的素材。第1个长度保留9帧，第2个长度11帧，第3个长度到第13个标记点。接下来又是一组快切，总共是5个素材，每个保留素材4帧。这里需要注意素材的选择，因为快切素材都比较短，所以尽量让素材上只有1个主体，或者也可以像我一样顺着时间线走，新手操作起来也比较简单。最后一个素材比较特殊，这段素材我做了一个跳切的效果。我们先选出4帧进行分割，把主人公在丛林的镜头作为快切的最后一个素材，继续往后移动时间线，到人物即将出来丛林到沙滩上这里，删掉前面部分，然后时间线再到第17个标记点，删掉后面部分，时间线再到第15和16个标记点中间，继续添加新素材到上方轨道，向右移动7帧，给素材进行分割，保留7帧的空镜，移动时间线以这个男主人公骑车进来为起点，删除前面部分，最向右7帧，再次分割，再向后到2个主人公都入镜的位置，删除前面部分，再把后面的素材拖到前面，对齐主轨道的素材进行分割，把后面素材拖到主轨道，长度对齐第19个标记点。轨道上方这3段作为画中画，我们来做蒙版效果。选定第1段，点蒙版，选择矩形蒙版，大小参数不固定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素材来进行调整，也可以参考我这个。第1段我调整了一个竖向的长方形，第2段同样的操作，我调成了横向的长方形。第3段是在第2段的基础上，把横向的长方形拉到最宽，这样的一个效果。这里说一下，蒙版的大小、形状、位置以及想要展示的内容都可以根据自己的素材去调整，是很有创意性的。好，我们继续移动时间线到素材结尾。接下来是5段相同时长不做效果的素材，每段素材占1个节拍点，选几段好看的画面就行。继续添加新素材，新素材结尾对齐第26个节拍点，删掉多余部分。接着添加素材到上方轨道，时间线到第31个标记点，删掉多余部分。然后移动时间线回到第24个标记点，向右移动7帧，按 Q 键删掉画中画素材前面多余部分，再到第26个标记点进行分割。后面这段拖下来，上面这段我们往上复制3份，一共是4份。接着我们从下往上选定第3段，向右移动3帧，删掉前面多余部分，后面重复操作，每段间隔3帧。接下来做蒙版效果，还是从下往上。这里说一个操作上的小技巧，鼠标放在标尺上，可以直接拖拽出水平或者垂直的参考线。这里我们分别添加一条水平和垂直的参考线，居中放置，方便我们接下来做蒙版对齐。
先选定最下面这段，点击蒙版，选择矩形蒙版，把蒙版移动到左上角。这里给大家一个蒙版的数值，宽度1500，高度1000。改好之后，我们移动蒙版，不用贴着参考线，稍微有一点点空隙，右边和下边的空隙要相近。接着选定调好的这层轨道，复制属性，然后全选上面3层，右键粘贴属性。现在上面3层的蒙版大小就做好了，接下来只需要调整每段蒙版的位置就好了，按照从下往上的顺序依次调整蒙版的位置。最后是这样的效果，4个蒙版和参考线的缝隙基本一致。做好之后，同样拖拽参考线到标尺为止，就可以清除参考线。接着做后面内容，时间线到第27个标记点，添加素材到上方轨道，新素材结尾对齐下方素材的结尾，删掉多余部分。这里我们做一个蒙版关键帧的效果，选中画中画素材，点蒙版，矩形蒙版，宽高参数设置成是正方形，我这里是1200。素材开头打上一个蒙版关键帧，水平移动蒙版到最左边，接着时间线向右移动8帧，把蒙版移动到中间位置，它会自动打上关键帧。后面我们只管移动位置就行，继续向右移动8帧，把蒙版宽度拉开一些，继续向右移动8帧，把蒙版宽度拉满，高度拉小，最后向右移动13帧，把蒙版全部打开，并且给所有关键帧添加变速曲线3次方缓动。继续添加新素材，结尾对齐第36个标记点，删掉多余部分。时间线再到第32个标记点，向左移动3帧，添加素材到上方轨道，然后再向右移动8帧，分割素材。移动时间线到第33个标记点，再分割一下。跟前面做法一样，前2段做蒙版，我的效果是2个逐渐变大的矩形蒙版，大家也可以发挥自己的创意和喜好。做完后，我们移动时间线到第34个标记点，继续添加新素材到上方轨道，向右移动6帧，分割素材，继续向右移动8帧，再分割一下。时间线到最下方素材的结尾，把上面这2段的结尾对齐一下。最后添加的这段素材也是同样的做法，2段蒙版大家根据素材调整就好。完成后继续添加新素材，时间线到第39个标记点，向左移动6帧，删掉多余部分。时间线回到素材开头，向右移动8帧，到官方素材库拖一个黑场素材进来，到下方素材结尾这里分割一下，后面这部分拖下来。时间线再到第42个标记点，向左移动3帧，删掉多余部分。时间线到上方黑场的开头，向上复制3份，总共4份，每份间隔7帧，整体呈阶梯式向上，结尾对齐。再次添加水平和垂直参考线，然后选定最下方黑场，点击蒙版，选择矩形蒙版，然后移动蒙版到左上角，框选蒙版占画幅面积的1/4，然后复制最下面黑场的属性，粘贴给另外3个黑场素材。接着依次调整蒙版位置，按照对角的形式依次出现。最后是整体覆盖整个画幅。做完之后，我们在这个结尾向右移动6帧，添加新素材，结尾对齐下方黑场的结尾，跟前面黑场一样，同样向上复制3份。这里跟前面黑场正好是相反的，黑场是阶梯式向上，这里是阶梯式向下，同样是间隔7帧，我们依次从上往下进行调整。接下来跟前面黑场的操作是一样的，对角蒙版依次出现，效果就不详细说明了。做完之后继续添加素材，结尾对齐第45个标记点，这里我选了一段骑自行车的素材，配合音乐做一个卡顿的效果，看音乐轨道的波峰，把素材向上复制1份。如果不会看波形图的话，就间隔7帧，时间线到下一个波峰处再向上复制1层，总共复制2次，结尾对齐，删掉多余部分。添加最后一段素材，结尾对齐音乐轨道。第3步，字幕与特效添加。时间线回到开始位置，先给第1段素材添加一个展开的入场动画，时长0.2秒。到第1个标记点位置，接着向右移动6帧，添加文本，可以是我们的主题或者目的地。这里我们做一个文字快闪，我放大些轨道，让大家看得清楚一点。向右移动3帧，分割下文本，再向右移动1帧，
键盘 Q 键向左删除，空出一帧来。同样的操作，我们做3个一帧的间隙，再向右移动2帧，分割一下，时间线到第一段素材结尾，删除多余部分。后面这段改一下内容，文本都改成红色，字体拉大一些，没有具体数值，比前面的大一些，明显点就行。把红色的文本向后复制1层，也对齐第2段素材结尾。修改内容，这段也是红字，适当调整大小。所有字体和排版大家参考此图。时间线到第1段素材结尾，我们加一个胶片素材做转场用，且放在文字层的上方。到混合模式里改成绿色。后面这段快切，我们到特效里搜索闪白，选这个闪白2，特效的结尾对齐快切的结尾。时间线到 4.12 秒处，在2个素材中间添加胶片素材，混合模式绿色。时间线到 7.12 秒这里，上面这3段蒙版画中画分别给加一个闪白特效，不是闪白2，选这个闪白，然后直接往素材上面拖，单独作用单个素材。这上面也是可以拉动时长的，时长占2帧。后面2个同样操作。时间线到第22个标记点，这是2段素材的中间，我们给前后2段素材各自分割出1帧来，选中分出来这2帧，点调整，然后曲线，然后我们把这个曲线反拉一下，做个负片效果。时间线到第23个标记点，添加特效电视纹理，覆盖在标记点前后的2个素材上，大概3到4帧就可以。时间线到第26个标记点，给最上层轨道添加一个闪白特效，结尾对齐时间线，时长4帧左右就行。继续移动时间线到最上面这个黑场的开头，先添加一段文本，改下内容，换个稍微粗一点点的字体，调整大小，别太大了。时长对齐下方素材的结尾，再来到文本的开头，点特效，搜索电视纹理，添加进来，长度16帧左右。时间线到主轨道黑场的结尾处，向左移动10帧，添加一个丁达尔悬焦的特效，结尾对齐视频的结尾，参数大家参考这个就行。时间线到最后一段素材的开头，这里添加一个胶片转场，时长4帧左右，别忘了把模式改成绿色。最后对齐尾音，开始添加结束字幕，长度对齐视频结尾，修改文字。入场动画随机打字机，时长默认，文字和特效部分就做完了。第4步，音效添加。开头第1个音效，老式相机拍照的音效，作为开场。接着时间线到第1个文本的开头，添加一个快切胶片上卷的音效，一般用于快切或者快闪使用，长度对齐文本的最后2帧结尾。紧跟着加一个相机对焦快门声的音效，用于搭配上面的文字变化。拖动音效，让音效波峰处对齐时间线。时间线到第1段素材结尾，这里有一个胶片转场作为过渡，所以搭配一个相机拉杆的音效，同样是音效波峰处对齐时间线。继续往后到第2段素材结尾，也就是快切的开始，先添加一个金属感上升音效，音效的最高点对齐时间线，然后再添加相机连拍音效。这里说一下，相机的音效一般都是声音比画面先出，1帧2帧就可以，但记住一定不要让画面先出。连拍音效结尾对齐快切结尾。时间线到 4.12 秒处，这有个胶片素材开始，后面3个素材是同一场景的不同角度素材。为了突出素材的变化，在每段素材开始处都添加一个相机拍照声，音效声要先2帧左右画面出现。继续往后又是一组快切，快切开头加一个尖锐的上升音效，音效波峰最高点对齐时间线，紧接着加一个快切音效，移动音效出生位置对齐时间线，这样音效正好对齐快切结束位置。继续移动时间线，后面这3个蒙版变化的素材在开头的地方加一个相机快门声音效，并调整至声音比画面先出。继续往后到第22个标记点，这里我们做了一个负片效果，那就在这2段素材中间加一个相机拍照的音效，给后面这个电视纹理特效的下面加一个老式相机拍摄的音效，然后这个蒙版4宫格的开头加一个短的齿轮音效，结束的位置加一个相机对焦的音效。继续往后到这个蒙版关键帧素材的开头加一个科技感提示音，然后到第29个节拍点往前1帧的位置加一个横幅展开的音效，音效最高点对齐时间线。继续往后到这段文本的开头加一个开关音效，继续往后到丁达尔悬焦特效的开头加一个电流提示音，最后一段素材的开头再来一个老式相机的拍照音效，
结尾字幕这里再添加一个齿轮音效，这就完成了。看向效果吧。She lazy.